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鱼饵君。很多钓友在垂钓中或者是垂钓结束以后，总是在探讨的是什么？就是饵料、小药，然而却忽略了一个重要的问题，那就是水的一个酸碱度。说到水的酸碱度，这个才有了水的一个肥瘦之分。简单的说，能见度高的就是瘦水，能见度低的就是肥水。那么养殖行业有一个简单的衡量标准，是以30公分为界限。如果能见度在30公分的时候，就是不肥不瘦啊，正好。低了啊，它就是肥，能看到更深的地方就是瘦水。既然啊，咱们把钓鱼啊当成一个爱好，就应该更深的把它玩明白。只有你了解到水的 pH 值，才能更好的搭配这个饵料。如果是中性的，那就不需要考虑很多的这个问题。如果是酸性的水，那么你开饵的时候尽量不要用酸性的东西，比如说在酸性的水里面用发酵的这个饵料，这样的效果就会十分不好。在碱性的这个水里就不要用特别浓香型的饵料，要用清淡和本味的效果才最好。如果偏酸偏碱，都要用清淡的这种饵料。那么瘦水啊，用浓香浓腥的，这个是钓友现在普遍能知道的一种搭配，但是忽略了饵料的一个酸碱度。今天啊，我就先跟大家聊一聊水的一个 pH 值对鱼的影响和针对性的饵料搭配。那么下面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图。那 pH 值啊，是水质的一个重要指标，必须十分注重钓场的一个水体 pH 值。通常啊，把养殖水体的 pH 值作为一个划分，那么就是咱们看到这张图。大家都知道 pH 值在 6.5 到8这个范围内，鱼是能够生存的。在适宜的范围内 ，pH 值偏高的时候，鱼的活动能力啊就减弱，那么食欲啊它下降，严重的时候就会停止生长。即使在容养量非常丰富的情况下，也会产生这个鱼的浮头。谈到用饵，一般来讲，偏酸性 pH 值小于6以下，还是要用奶香型比较好一些。那么偏碱性的这个水质，用酱香型的这个饵料比较适宜一些。这个有一个前提啊，就是 pH 值要小于6以下和偏碱性的这个水质，尤其是在咱们黑坑钓鱼的时候，这个因素啊被绝大数的这个钓友所忽视，那就是鱼坑水当中的酸碱度。水的酸碱度会对鱼的觅食啊产生非常重要的一个影响。那么 pH 值等于7的时候，表示水质啊环境呈中性 ；pH 值如果大于7的话，表示水体啊呈这个碱性，数值越大，那么碱性越强。那么 pH 值小于7的时候，表现水呈酸性，那么数值越小，酸性越强。不同鱼类对水的酸碱度需求啊，它是不一样的。鲤科类的鱼类，像鲤鱼啊、鲫鱼啊，最喜欢的酸碱度就是弱碱性 ，pH 值在 7.5 到8最适宜。当 pH 值小于 6.5 的时候，水体啊呈酸性，那么鱼血液当中的 pH 值下降，那么血液当中的氢离子浓度啊增加，引起酸中毒。那么鱼体内的血红蛋白，那么血蓝蛋白在运输氧的功能上就会下降，导致鱼组织内缺氧，造成缺氧的一个症状。特点啊就是尽管在水中容氧量就算再正常，鱼仍然会在水面进行浮头，表现出来这种缺氧的症状。我们在玩黑坑的时候就会经常出现这种情况。当这个 pH 值高于9的时候，水体啊呈这个强碱性，那么就会腐蚀鱼鳃的组织，造成鱼的呼吸障碍，影响鱼的一个觅食。当黑坑的残存当中有机饵料过多，得不到及时的分解，就会转化为有机酸类，导致鱼坑当中的 pH 值下降，那么水体变成了酸性，这样才会出现了鱼的一个偏口现象。在弱碱性的水体当中，鱼喜欢偏腥一些的这个饵料，调配饵料的时候，那么香中带腥比较合适。pH 值指的是水的一个酸碱度，那么鱼在一定水中时间长了，所以就有了一种偏好。咱们钓友在钓鱼的时候，应该根据当地的水情来进行搭配饵料。在弱碱性水体当中，鱼喜欢偏腥一些的饵料，调配饵料的时候，香中带腥比较合适。鱼在一种水中时间长了以后，所饵就有了一种偏好。钓鱼时候，根据当时的水情来进行饵料搭配。pH 值小于7，在酸性水体当中以清淡为主，反之以腥味为主。今天对水体的 pH 值及应对的饵料搭配做了一些讲解，希望给咱们钓友带来一定的帮助。今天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